最近总是被问来云南版纳的勐腊县应该怎么玩，一个一个回复根本受不了，所以我昨天呕心沥血抛下100多个女朋友，为你们准备了一条我这几天玩下来的心得和攻略。首先你需要明白，西双版纳不是一个市，而是一个自治州，它由1市2县组成。景洪市呢就是大多人去的地方，然后就是勐海县和勐腊县。而我这次为了躲避100多个丈母娘的逼婚，无意间来到了这个没有游客的勐腊县，一点攻略都没做，却在这个地方待了整整5天。在这里的每一分每一秒，我都寻找到了久违的旅行快乐。原始的傣寨，东南亚风的街道，遍地的火龙果，随处可见的菠萝蜜，村民懒得去摘的芒果、荔枝、椰子，再加上这不需要滤镜的天空，组成了一座热带雨林里的秘境。可以说，你在电影里所看到的场景，在这个地方都是随处可见，并且更加震撼。而最重要的是，因为没有过多的游客同化，这里不仅没有被商业化，傣族人对外来的朋友更加的热情，更加的毫无心机。我只是好奇地问了问菠萝蜜熟了没有，这位正在工作的大哥就想送我一个。我只想尝一尝芒果的酸甜，他却毫不犹豫地摘了2个给我。我只是试了试这没吃过的味道，他笑得却比我还开心。我只是想看一看老挝人的生活，他把我带进去，又安全地把我给带出来。所以直到我离开这座城的那一天，我都在告诉我的朋友，如果非要来一次西双版纳，那就选勐腊县吧。然后来勐腊其实很方便，因为勐腊是有高铁站的，也可以直接飞到版纳的机场，再坐动车到这里，大概几十分钟。落地后先看酒店，订酒店切记的一点是，一定要先看房间再下订，不是节假日一般200左右足矣。然后就是问酒店前台哪里可以租电瓶车，一般都是50-60一天。因为勐腊县不大，玩耍的寨子都在10公里以内，所以一辆电瓶车就可以带你去有风的地方。关键路上的景色可以尽收眼底，比开车更方便。寨子推荐么粉寨，离市区2公里左右，全是水果的寨子。如果你想吃，可以寻求村民，一般都会给你。如果真的没有给你，那你就拿着温山的照片，照着样子先去整个容再来。曼东寨离市区8公里左右，野象出没最多的地方。对面有个汽车营地，老板娘人又漂亮又好，她家也有酒店，还养了各种孔雀。据说月底泳池和钓鱼场都会弄好。从它这里面上去有一个荒废的寺庙，特别漂亮。不过我去的那一天有3头野象在睡觉，没敢进去。曼林村就在曼东寨的旁边，我无意间闯进，寨子不大，很适合拍照。这里的每一座吊脚楼门口都是精心装扮，连外面养着的鹦鹉看着都像是一只鸡。寨子的后面还有一座很古老的寺庙，走进去异常的安静，我感觉比那些金碧辉煌的寺庙更加的有意境。曼龙勒离市区9公里，路上全是火龙果。看到路边这家小卖部，右对门的小路进去就是。每个星期六赶集，简直就是进入了热带雨林。这里的每一个人，无论年龄大小，每天都会打扮得特别漂亮。吃的美食大多数以傣族特色为主，米干都是现蒸现晒，烧烤也是现串现烤。但是个别的美食需要像有我这样强大的信念才可以去挑战。赶集不用太早，10点左右就可以。吃的话，早餐推荐这家寨子口开了20多年的曼赛早点，门口拍照贼好看，首推傣味米线，加上柠檬汁，能吃出一种时尚的味道。还有一个老挝早餐糯米饭，但是我去了2次，9点前就卖完了。能早起的话可以去试试。中午建议去以上各个寨子里，每个寨子都有自己的傣味餐厅，可以直接让寨子里的人推荐，都是原居民自己吃，基本不会踩雷。下午茶可以去这个店，冰镇的各种奶茶配合着这种玻璃杯，坐在这样很东南亚的环境，再点一份冲鸡脚和臭豆腐，那真的是 very very good。 想吃烧烤，那必须来个创新。勐腊有很多野河，河里的鱼巨多，如果会钓鱼的朋友可以下午先去钓个鱼，把鱼钓到拿到么粉寨黄毛烧烤那里去加工，老板2夫妻人贼好，然后再点一些烤鸡和各种没吃过的蔬菜，再来一杯冰啤酒，你肯定会对着天空由心而发地念出一首绝诗，跟着温山走，吃完扶墙走啊。还有一个老挝火锅，本地好几个假粉丝推荐，我也没吃过，以上都是作为参考。但是我觉得勐腊最好的游玩方式应该是什么攻略都不做，骑上小电驴漫游在这座城市，不断的寻找未知的惊喜，和傣楼拍拍照，和村民聊聊天。
最后解答你们最关心的问题，来云南这种边境城市安不安全？我在这里遇到了基本都是成年人，甚至有7老8十的老 baby， 但都活得好好的，所以事实证明它是没有问题的。